东方志，中国心，继往圣绝学，期少年弘毅，立志向国学。我今天就是给大家分享的大概是三个项目，就是全是很久之前做过的项目，因为这段时间是没什么项目。对。然后第一个项目是想跟大家分享的是最早的这个，现在是就是大概14-15年左右的时候一个项目，是五星体育的改版。对，其实五星体育改版，它当时是每年都要改一版嘛。然后当时我们就是当时 N3 的风格特别流行，所以我们那时候就有很多参考它的风格呀。然后当时五星体育他们内部的也想做一个类似于科技感的东西，对，科技感和体育感结合的，其实是这样一个东西。然后我们那年就给它是 rebranding， 其实是因为之前也一直给他们做嘛，所以当时先做了一个提案。我们先看，对，先大体看一下当时做的那个提案。就当时你都是用 CD 默认渲染器弄。对。然后大概先讲一下我们当时提的一些概念一些东西。这边是之前做过的一些给他们频道的一些东西。然后这个就是完整的关于这个 rebranding 方面的内容。然后概念方面呢，其实我们是把它就是五星体育的 logo 和原来的 logo 做了一个新的尝试还有结合。包括电子芯片啊，还有水晶啊，然后通过其实提取了一个六边形的元素，然后和五星体育 logo 结合起来，产生了一个有点像什么能量六边形之类的这种概念，对。然后这边就是当时的一个算是主视觉吧，对。OK。然后下面是一些衍生的 UI 啊，可以用在里面 logo bump 还有 ID 里面的一些设计。延展设计里面都可以用，我觉得其实全是一些六边形的形态，还有六边形的各种拼接方式之类的。OK， 我问一下，就你这个图都是 AI 画的吗？还是？对，这些图因为有一些是做提案的时候找的一些参考图，有一些是画的，像这种 Great Spot 这种是单独做的，这种也是单独做的，这个就有点像那种细胞啊什么的，化学，对，化学的。对，哎呦，知识不好，化学不好，我也不好。然后就类似于这种，对吧？然后这种有点像鳞片的感觉，有点像，就很多六边形错综在一块儿，做一些那个透明度的那种随机，就有点像这种鳞片的感觉。OK。然后这边就分析了一些之前他们五星体育的包装，然后我们之前给他们做过的，它的基础色其实就是黑红色。那其实他们频道一直觉得黑红色跟他们自己的气质很搭呀，什么什么之类的，对。OK。但是后面呢，他们就觉得黑红色有点看腻了，然后就想加一些别的颜色啊，就想多彩一点。但多彩一点呢，又想把这个别的颜色控制在一定范围内，所以后面我们就有加入一些别的颜色，在后面我们再来讲。然后这部分就是 logo bump 的概念。logo bump 的概念其实还是延续他们之前一直有的概念，就比如说足球、篮球、网球之类的，从体育本身来出发做 logo 演绎，和它的整个的 logo 做结合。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吧，这是足球的一个，对，其实还是从六边形出发，然后做一些光线呀，然后之前我们做一些贴图就可以用在这些六边形上。对。然后六边形包裹起来形成一个足球。你这个合了多少层啊？这个其实也不是很多，大概50-60层左右吧，大概。什么？不是，因为我跟你说，我合过最多的一层就是当时做财经有一条片子，就财经那种很多数据啊什么的。我知道，我看过那个蓝色的。对，那个合了300层，我靠。哇，那个很酷，那条很酷。那个我的天，那个因为怎么讲，就是3维里面渲染的不好的地方，全要从后期里面盖掉，就只能通过后期画东西，然后叠东西来折腾它。对，
哦，就感觉很像 PS 的工序，就是感对，觉他那个就是后期感其实挺强，然后对蛮好对对看。因为我看董事长第一条片子就是那个他说的财经那个，我当时就觉得很酷。你财经夜行线那个对吧？对，对对，就叫财经夜行线。对。哦，但我觉得他们就是之前不是 GL Design 帮这边出的稿子吗？但我觉得稿子做得更好一些，说实话。但因为后面他的稿子，我觉得可能就是三维渲染方面做得更好一些。但我们这边因为时间赶，然后又做过修改嘛，加入很多数据啊什么的，所以那稿子是那个稿那个一男，对，英男他们出的，是吧？对，英男还有另外一个，我不太记得他什么马来西亚人。对，就那个人，他们两个出的应该是，对，所以当时，但这条后面执行的时候有很大难度，所以就改了很多。还看了这个素材啊，万年不变的素材啊。Shockwave。对。然后这条其实就是足球的，还有就是比如说我当时做的时候，这个五星体育还有这个 logo 的质感什么的，其实有很多。当时14、15年左右有一个叫 Lost Project， 你们应该也看过他做的，我知道。对，很多平面的东西。但他现在偏平面，但是当时他们做过很多三维啊，就是那个 soccer 频道那些。但是他们不做片子，都做 Star Frame 好像。是吗？但是他们之前做的我都觉得还不错，就是之前14年15的时候，所以当时这个 logo 的质感整个的有参考他们的感觉。然后这条是篮球的一条，其实我觉得演绎方式都是比较简单的演绎方式，从出现看上去很复杂，就是看上去复杂是因为核的复杂，但其实它的演绎方式，比如说它其实就是一个组成一个篮球而已，没有特别大的一个创意点或者概念在里面，对吧？因为我们之前有做体验的时候，当时有过一个，就我们一般做体验都会有一个什么概念点啊，就比如说像回到原点就是作为一个整个概念出发点来衍生整个的设计什么的。对，这个呢，比如说它很多球类的，就是从回到原点，然后这个东西拼接啊，或者说最后汇聚啊，然后都往这个概念上来靠。对，那这个其实也是，就是形成篮球打开，然后 logo 出现 ，logo 在整个飞出来落版，那其实就是一个这样的 logo 演绎。这些线是你是在3D 里面直接炫出来的，还是用灯光再用 particle？这个线其实是做了一个 AE 里面做了一个贴图，然后直接贴到三维里面去一个，对，它应该是贴到那个平面上，对，然后炫的程度的，对，然后做一个那个随机的纵深的是吧？那个什么来 OK 对。但其实你现在看不出来，但如果做动态的话，会有很多穿帮的地方，对吧？它因为这个片的东西嘛，稍微有点旋转，所以你其实是把一堆线先直的在 A 里做完，然后再贴回去。对。哦，他应该做的是一根，然后在那个 C4D 里面很多平面，我在 A 里面做了一根，然后把它贴到 C4D 的一个片儿上去，然后很多个片儿，然后再克隆出现一些，然后在时间上再错位啊什么的，对。但是如果你的速率要调的话，不是就得不停的在？对啊，我就觉得这样很麻烦。对啊，所以因为我不知道就是你们的习惯，就是当时我做创意稿的时候的习惯就是不考虑动画。对，就是给后面的人，对，给后面人挖坑。我就听说，就是做电视包装，他就是做 Star Frame 要做的好看，然后最后如果 Star Frame 过的话，只要把稿子动起来就可以了。是的，大部分其实是这样的，原来如此。但后面发现。就我之前也跟那个小曾林珊他们说过，就是其实他最后的每条 logo bump 的时间只有10秒，但其实他稿子有4张，那4张不同角度的稿子，然后落幅减掉3秒的话，只有7秒，完全时间不够，其实是，所以就会做很多修改啊什么的，对。下面一条是网球的 logo bump。这条就感觉非常科技感了，其实。是的。对，就有点跟那个体育差的有点远了，好像是。那这个其实也是，就是它旋转，然后网球那一部分打开，
有几个错位的形，然后 logo 露出来。对，过会儿我可以就是把这个工程我们一块儿来看一下 AE 里面的工程，合成的工程，全是这种素材贴图啊什么的。像这些信息也是一样的方式，就是 AE 里做好以后再贴在 CC 里。对，是的，是的，是的，但就比较麻烦，有的时候会。哎呦我的天！对，但我觉得你做东西的习惯就特别勤快，你都不怕麻烦。不是，主要是效果要出效果，那因为是吧？做动画我不管，动画给别人挖坑了，对吧？那先把稿子做完。对，我们大概就是先这样考虑的方式，当时。对，这个好酷啊！这个它的构成什么都很好。这个当时他们客户看完觉得这个像异形。哇，这些东西，哇，那客户怎么想？他是像一个眼睛吗？还是什么意思？他觉得有点太张牙舞爪了之类的吧？有可能对，因为我们想的概念是这个东西本来是弯起来铺在这个球上嘛，然后后来它会打开，然后像在展开一样冲出来，有点像。对，但冲出来以后好像有点太长了，感觉这个好像是有点。对啊，我觉得很有冲击力啊。对，是很有冲击力，很体育是吧？对，这是网球的一条，然后下面就是非常常规的频道的包装里面的一些东西，像下三档啊，这个其实我们还是从基础的演绎嘛，就是一个 logo 切在一个六边形上，然后它作为一个开关一样的东西，然后贴在这一个类似于足球的一个装置上面，对，然后这个装置打开，然后进去是一个下三档的预告。然后就是非常常规的几点播什么内容，几点播什么，就非常常规的电视包装里面、频道包装里面用到了一些东西。对，他们还有一个这个有点类似于，但我其他体育频道没有看过。就五星体育他们有个习惯，就他会每个月会剪一些这个月精彩的赛事预告，比如说他哪天会播什么内容，做一段，比如说30秒的宣传片啊什么的，就会类似于这样一个框，套一个这样的框进去，就每个月，比如6月就是6月份的一个。类似于月度预告的东西，对，这个是一个洛夫啊。其实洛夫呢，我觉得当时做设计的时候也会根据就是每一个不同的logo 演绎啊，还有它的功能性，就比如说它是预告还是什么，做不同的设计，但其实都围绕一个就是暗调背景下，然后红色是主色，然后这种黄色还有蓝色作为辅助色来用。对 ，OK。那你一般做一张图会花多长时间？我现在感觉就是有的时候前期想的时间比较长会，如果真的想好的话，做出来大概也1到2天就可以做出来。OK， 因为看你合了很多类，合了很多东西在上面。就是你怎么知道要合那个东西上去？对，要合那个东西呢？你怎么知道要合那个东西？就比如说大概就比如说我现在这个6的标志对吧？那其实我3维宣出来以后，我会感觉它，比如说我觉得它质感还 OK， 但是感觉细节缺了一些，我就会在后期里面做一些，比如说像这个地方折线的地方有一些数据啊贴在上面，或者说这里有光，就是类似于这样的尝试，我觉得会做一些。如果我觉得3维宣出来这个东西不够的话，对。但这个我觉得可能就是一个，就是你感觉反复测试，然后如果你自己觉得不好再删掉，然后后来。关了好多层以后，突然打开一层，觉得这层感觉还 OK， 然后就再留着它，就不断这样来反复来弄。这个也是他们的预告，就他们频道的一些预告系统，几点播什么那种东西啊，什么之类的。对。然后下面是一些频道的 OSP 系统，五星体育，对，就是大概是频道的。我还真不知道它全称叫什么，但是它现在都是就叫 OSP 系统，然后就是说字幕条啊，然后有一些频道主持人条啊，还有一些这个有点像叫 OTS， 但其实就是一个主持人坐在那里，然后旁边有个东西就是放视频，或者说就是你看很多央五也有，就五星体育也有新闻节目的时候旁边会上一些这种东西，对。还有一些像冠名啊、赞助商啊什么之类的。其实我们做这套系统的时候，就有参考。当时因为湖南那套特别流行，对吧？湖南卫视的。对，湖南那套特别流行。然后他们就觉得这种挺喜欢的呀，就希望我们在设计的时候能不能参考一下他们的之类的这种。对，所以当时做过这种，但最后好像没有用都。下面这些就是一些。非常
非常数据化。感觉像编程一样的，不知道什么。它有点像，就是我们当时这边就是幻园那边有一个部门，专门负责分享，就是分析每个频道，比如说湖南卫视，它的节目怎么编排的，它什么节目跟什么节目之间，广告位多长时间，然后频道预告多长时间，然后，哎呀，我的天！对，它会细到这个程度，然后 ，OK， 对，这样就会专业，就比如说我们去跟东方卫视提的时候，我们会建议他我们这个包装系统是怎么来用。对，然后怎么来用会达到它最好的效果？怎么跟广告还有说别的节目结合在一起？对，所以之前就会做一些这种类似的这种分析，然后还会分析一些它之前的就五星体育之前的它的编排情况，我们觉得哪些有些不合理的，然后哪些觉得很合理可以继续沿用。对，很好，好专业啊！这个很专业，很专业。下面就是分析的东方卫视还有湖南卫视的一些，哇塞，他们的编排情况，然后他们午间档的，他们因为现在对吧？你看电视台都说午间档、晚间档之类的，然后他每个时间段都不太一样嘛，所以当时有分析这些，还有下面这些就是他们的具体的编排上面的东西，就是下节预告在什么时候，对吧？然后下节预告在什么时候，每个怎么结合在一起的？但其实我们当时候跟客户提案的时候，可能就是也是跟客户一笔带过，让他看到我们有做过这些的怎么讲研究或者说分析，对，所以我们才会给他提出，比如说我们接下来我们给他怎么来结合的方案，就是对哪些东西怎么结合在使用的方案，会给他们提出这些东西。对，天。那说服力会很强。对，但其实我觉得这个工作就有点像导播或者什么之类的工作了。对，好像是跟设计差的还是比较远。我个人感觉是这样的，对，所以我不太喜欢做那些东西。明白，理解。然后下面这些其实全是一些上面的分析，然后衍生出来的我们在使用的时候是怎么给它进行结合。哇塞，下面全是这种。因为它还有一些预告角标嘛，也有一些这种小的角标，对。OK， 这好详细。下面是结尾飞滚啊什么之类的。但你看，其实我们当时做了大概有50-60页的 PPT， 对吧？但给他们体验的时候，可能就是很快，不到半小时就全部讲完了。因为他们，因为很多时候他们领导不关心这个，他们只关心你们要卖多少钱。是吗？对。重点是这个。对，重点是这个。其他的就是一些我们其他同事做的一些别的节目的一些包装，对。OK， 那我现在大概就是我们整个的当时的一些概念啊，还有出发点，给大家就这样先分享了一下。然后我们再看一下 A 工程吧，好，挑几个工程看一下。大家期待的环节来了，看见怎么搞出来的。Refer， 对，刚刚 refer 还没讲呢。什么 refer？ 就 reference。对 reference。对，可以啊，我打开看一下。好，差点漏掉了。这个。新体育 reference。这个就是其实我就 lost project， 因为我刚刚有讲过对吧？就是我们做的时候会参考它很多当时的就比较流行的东西，但我觉得应该你们都看过，就 lost project 的一些东西。这个是文档里面有地址是吗？没有，我只是把它的名字给放在这而已。我看一下啊。哇，我最近这个 VPN 非常还可以。N3已经几百年不放东西了。我记起来了。N3没了。我这里应该有它的单独的，对，就这个 Lost Project。我的天。大概。就是这个公司嘛，他都是做 Starframe 啊什么的，
还有跟节目相关的一些东西。对，但是它有一条，这条应该是。哦，对。呀，我还没看过。对，就是每次说起体育频道来，他们客户或者说我们领导都会拿这条片子出来说，哎，这条怎么样？这条其实做的很早，大概13年左右的片子好像是。哦。对。当时很流行的风格。对，但其实那时候13年的时候做这样已经还蛮厉害的，其实是对。对对。对 ，Sports Center 应该是。好，我们接下来再打开这个看一下。好耶。稍等一下，可能开起来比较久。哎呀，哔哩哔哩上面有3000多人看是怎么回事？啊？不知道，显示有3000多个人。我靠！我们就先看一下这个吧。这个我开一下那个，开一下 C4D。哎，我现在感觉我的电脑好像下面有点不对。啊，这样。群里面说有一个人，他说我的名字就叫3000多人。好，假的，那个应该是假数字，不可能3000。这是很老的工作文件了，这是。对，所以我现在有点不太清楚它哪个在哪里呢？到底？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喂，稍等我一下哦。没事没事。好，知道了，应该是第一个。对。我靠。对，就是它。其实当时因为当时好像是也没有时间去关注其他的渲染器，所以一直用默认渲染器。那其实用默认渲染器呢，一直是用那个灰猩猩的那个光，就是很容易出效果的光，就是你，对对对，就是这个光。就是它那个什么，OHEAD，对对对 ，OHEAD Softbox。让我们看一下，就是当时其实我 CCD 里面只做了一个这种东西，然后只做了一个单独的它渲染，然后稍微分了一下层，看一下渲染的效果。然后其他东西都是都是 A 盒的 ，A 盒的。我着急了。但其实你看，其实这个渲染速度还可以接受，对不对？还可以接受。对，因为我现在电脑也比较慢，其实说白了是，如果公司电脑的话，大概渲这一张不到1分钟，肯定不到1分钟。但其实你现在看这上面，就比如说这个G上面的光泽什么的，都感觉不太对，好像没有什么特别强的那种光泽感。所以我们后期的时候就大部分时间要做一些假的反射啊什么之类的，它直接在后期里面做掉。像这种就是你知道你要后期加什么东西，就是就是长期积累的，是吧？就比如说我现在因为这个G上面我觉得不够亮嘛，对吧？但我可能到时候就做的时候会在 CCD 里面调，但我调了半天，我觉得哎还是达不到效果，那我就后期里面来修一下试一下。对，其实 CCD 里面大概就完成一个这样的效果，然后我把它，我们从完全两个不一样的效果。那应该是分了很多工程，炫了很多东西吧？对，
我们从最底层开始往上看，这就是最底层那个东西。好激动，看怎么搞的。然后这个 G 上面给它单独做了一个我看一下啊，就把它那个 object 单独黑白贴图炫出来，然后做了一个像我做反射的时候，对，就是这个，就这个 gradient wrap， 对，然后画一些它的 mask， 然后比如说这种边缘的地方稍微给它柔化一点，就感觉像真实的反射的感觉。然后给它加上去以后，就感觉稍微好了一点点，好像是。然后再给它加一个光，就 logo 上发一点光，好像更好一点，就稍微晕一点红色出来。然后现在这个是反射，直接再把反射上面加一点，整个变亮一点。OK。现在就是一些乱七八糟的小细节了。小细节哥，这小细节是怎么出来的呢？对，怎么出来的？你看这个，因为我一般做的时候会另存一个工程，就比如说我现在这个做好了，对吧？我把这个另存一个。然后那个呢，纯做成黑白的，然后就是这个工程，大概应该是。天啊，好复杂，就很繁琐。然后这个上面其实是很多，就比如说这种数据图啊什么的。对。然后我之前在那个这里面就讲了一些，比如说是 UI 或者说辅助性的元素啊什么的。就这些东西，我会把它贴到这里面的路径上。然后确实跟这个它的路径有结合的，就比如说这里会有一些，这里有一些，这里有一些，这里有一些，然后看一下它的位置。那我现在加的这个就是它在边缘上的一些感觉像数据一样的东西。然后现在是把它整个的提亮一点。哇！然后你这个，如果说到时候做动的时候，这些要小的衣服不是动起来，我跟导入的是，因为后面做动画的时候不是我做的嘛，然后后面他们做的时候就骂死我了，你知道吗？就觉得我靠，就感觉动起来后没法动，感觉有点，只能摄像机移动了，所以说，我也觉得很不好意思啊。但是这个真是，因为当时做的时候没考虑那么多，所以就先从视觉上面先把它丰富起来，当时想的对。然后这个就是也是就刚刚是外圈，然后是内圈的做了一些细节的这种贴上去，然后这个是给它一个颜色。然后这个就是球表面的，你看这其实也很简单，就是把我这里对，这里面贴图，对上一个贴图。然后像这种就是比如说有的地方是镂空的感觉像，其实我之前做的时候一直有一个比较也偷懒的办法，我觉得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就怎么做这种纹理图啊，让它感觉很随机的有明暗关系。是怎么做的？比较暗黑啊。用那个蓝宝石。对，蓝宝石把它给做出来。我操，这么方便！哎，你们不知道吗？没用啊。怎么可能？我不信。没有蓝宝石就用那几个固定的。对，然后就比如说我想让它这边大这边小的话，我给它加一个，这边应该有一个 shift 就这样。哎卡住了，稍微等一下啊。蓝宝石好卡，好，稍微等一下，不要崩就可以。哇，好强大啊！蓝宝石好贵啊！蓝宝石很多亿。电脑好像有点罢工了。等一下，我把它关了，重开一下。好，没事。我刚刚想要不要买，现在又不想买了，感觉这太不稳定了。不是我电脑的问题，我对键电脑是吗？对，我电脑的问题。蓝宝石应该不会这样。我电脑因为前段时间坏了，然后我被重装了一下系统，整个电脑特别慢。现在，对，它重装以后还会变慢。对，我重装，因为我自己装的，我也没找别人来帮我弄，有可能我装的不太好或者怎么之类的。我觉得，其实我的电脑是12年、13年配的，我觉得配置好像也有点低，在现在来说好像也有很久了，有5年了。对。假如我装个 Win7的话，应该还可以，但装 Win10的话，有可能。没事，插件有点调错。但现在真的，而且你的屏幕还蛮长。对，打游戏比较方便，看的很多可以。对，我也去搞这玩意，爽。看电影很爽，有的时候这种比例的电影看起来很爽。找一个屏幕
比例是多少？21:9吗？好像是21:9，我不确定。是21:9分辨率是3440乘以1440。OK，就是到不了4K，但是其实差不太多。我们操作慢一点，它应该就不会死了，稍微慢一点。然后它这边有一个 add git， 然后它就有这种感觉了，对吧？那其实假如说我想让它只有中间有的话，旁边都没有的话，我可能我可能再复制一层出来，然后把稍微等一下，哇，好帅！然后我把角度变一下，我把这边再收进来一点，然后它就会有一些，那比如说它就会比较自然的那种感觉，就不也就是说它这个效果是两个效果，它就是这个效果它不是叠，它不是叠在上面的效果，它是两个效果对同时作用，你只要保证它的这个frequency 是一样的就 OK， 其实 OK， 然后其实这样我还可以再继续加一个角度的东西，就可以再小。对，这样就可以，就比如说我想做一个从中间扩散到边缘的效果，就可以这样来实现它。我靠，好神奇啊！从来没有。然后刚刚还说有一个就是我其实有的时候比较偷懒的做法就是，比如说我现在想做一些明暗的渐变在这个线上，或者说在这上面，比如说我现在有很多这种六边形的块儿，我是直接做一个 noise 给它给它稍微大一点，现在有点太 noise 也可以。对，这是 noise 来自，然后我让这个来拾取它的密度通道。然后现在呢，其实有点太，然后我来调整一下它的那个明暗度啊什么的，然后复杂度调的稍微弱一点。好像没什么反应现在。contrast 是吧？对。然后，如果我觉得现在 noise 有点整个太大了嘛，我把它稍微再调小一点，它会有一些是比较。其实我觉得这种图形用 noise 还好，有一些形态 noise 它就穿帮了。对，这种因为只是边缘的。对。如果它内部它也是实心的话，用 noise 就穿帮了。对。这个好像没法打乘号啊！哇，你的输入法打出来真正的乘号，好屌！我现在没法打这个表达式啊，我发现。哎，好神奇啊！为什么？我不知道啊，现在感觉 this project 对了。有了。没有，其实现在还是认不到，它现在有点问题。算了，不打了。对。The project contains the expression。它这里表达式错了，有一行错了，没有错，其实是，算了，我觉得是我现在可能有点系统有点问题，因为我很多字体都认不到，有的时候会。哎呦！对，大概动起来的话，可能就是有点像这样，但其实现在我觉得有点太碎了，好像是，有可能还是要调一些。我觉得现在可能需要把整个的东西调大一点。你说如果那个 noise 的那个类型是那个 block 什么的那种比较规矩的，会不会？比较规矩的，你说那个刚刚那个 block 就方块的。但是它就太方了。对，这样太方了就。对。所以就尽量把这个边缘化给它稍微弱化一点，对，大概就出来那种效果了。对。就大概是这样，然后就刚刚那张贴图，现在又可以变那个工程。如果你这个要做动画，这一帧渲染可就在 A 里面可能要很长。如果是做动画的，我一般会把它做成贴图，单独输成序列出来，或者输成一个 MOV 出来贴到上面去。对，要不会
太费力了，会最后。哇，这个天哪！好，我们继续再往上看，不要看这么细了，就大概往上看就好了。我们就要不这有点不太可控感觉电脑。啊，对，这层就刚刚看的那一层，漂亮。对，然后后面又加了一层，就把它整个边缘给勾出来，应该画了一个 mask， 然后这个，然后其实我是整个都宣了，然后只是放了边缘上有一点，这个其实就把刚刚那个就里边的宣出来，刚刚是外面是那个外面的轮廓线，然后现在又加了一层，现在又把有一些又单独宣了一个，单独提亮了一些，对。后面有一些加了一些是吧，乱七八糟的，我现在看也不知道是啥的这些啊，外面加了一个也，对 ，OK， 这个是外面轮廓的红色的线，就感觉好像当时感觉有点外面有点太暗了。这个也是那个在模型里上贴图然后渲染出来的。对的，对的。OK， 这个是把里面的光就是，这里面这个红色的线，现在感觉有点脏不拉几的，好像是，然后就想单独把它给单独来做一个，然后就会做一些个一段一段的呀什么，但现在好像感觉整个有点红在里面，有点太红了，啊，外面这个就是我们之前看那个圆环啊，然后套在这个，也是刚刚那种方法来做出来的。其实当时就我们当时有个黑白的工程嘛，就可以直接把遮挡关系也宣出来，直接叠上去就可以。OK， 对，然后这也是红色的线。啊，这个是加了一个光，在这个地方。好，现在就开始加光了，疯狂加光。你这个光是什么东西做的？这个光就是一个optical flare， 对，然后把它用那个对，然后那个极坐标对，把它给转一下，就很暗的操作。哎，好了，打错工程了，我看一下啊，应该是这个。对，然后，对，这个是外面的，外面这一圈的，其实我是刚刚另外的一个工程，就这个工程，这里面不是根据它的位置拼了一些这种形状嘛，对吧？大家看这个白色的线这里，然后把它们宣出来，合到里面去。刚开始加了一个红色，然后后来慢慢的把它给提亮一点。对，这个地方就是我们之前做的 UI 里面的一些设计，对，把它加到里面去。就这个其实是把刚刚那个放大了一个放在旁边，就是做一个辅助性的，觉得后面有点空这个了。这个也是刚刚套在这个边缘上的圆，把它整个的放进去，对，也是宣在里面的。啊，这个应该也是一个，这就刚刚全是黑白的方法在3维里面宣出来。好了，现在开始又开始加光了，对，然后加了一些 particle 在这里。对，啊，这个是我们也是在之前 UI 里面的，就对五星体育单独设计的一个这个东西。对 ，OK， 分辨调高一点。对，它这就是我们之前都是红色嘛，不是说还要加入别的颜色，所以就有这样一个设计加进去。这是上下的稍微分开了一点，把它处理进去。然后这个也是，还是刚刚那个素材，然后把它放在两边，这边和这边都加一些。现在应该差不多90%了，对。啊，这层是干嘛的？哎，这怎么？哦，景深。做了一个假景深。这是23层，我看一下这一层。画了一个那个黑白。对，画了黑白 mask， 做了一个假景深。这个就是用了一个对吧，100年都要用的 Wolf Charmer， 对，稍微加了一点真实一点。上面是调了一个颜色，就是之前的我们的，因为背景里本来没有别的颜色，就纯的黑色，这层就稍微加了一些蓝色在里面，背景里面，对，就有环境的感觉。对，就感觉有个环境的感觉。这是加了一个 glow， 就上面这部分因为这里有点反射，就想整个这个里更亮一些，因为本来我们画的 G 上面的高光也在这儿，就整个这边提亮一点稍微。OK。这层，这
噪点和锐化，对，这是家里噪点上面终极秘诀，上面是锐化，然后对，大概这些，就是其实乱七八糟合了这么多，但如果真的再做一次的话，可能也做出来也不太一样了，对。这挺厉害，挺厉害。我现在感觉点击都有点滞后，好像。是的，对。设直播的原因，它也会怠慢电脑速度。上次我也是就崩溃了。OK。哎，对，这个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对。这个其实大部分和的原理差不多了。然后刚刚就比如说这上面这个点的这种，稍等一下，把它换成 4 看一下。它的 AE 渲染就超慢。为什么 AE 渲染这么慢？因为你不是系统问题，因为你层数太多了。是吗？我不知道啊。但可以出来了。就这种点的，其实当时我做的时候，我有个比较笨的方法，就是我会做一些，就比如说我有一个模型，然后随便整个球吧，然后我想炫一些点在上面，但是我又不想让它用克隆来做或者别的方式来做，我就直接，我用个 box 来举个例子，我就直接会给它贴一个我做的一个点的大小的贴图。我靠！等一下，对，就是大点、小点、中点，对。然后比如说我想要大一点的、小一点的，对，我直接把它全部贴上去，然后把它的这个改的很多，然后这样就可以把它直接炫出来了，对。厉害。对，就这个方法比较笨，比较什么一点，我觉得比较好操作一点可能。然后比如说我想做一些，就像这种嘛，就是刚刚那种方法来用 noise 来做，就是唯一的难点是你要把它处理的柔和一点，就不要那么看出来是 noise 处理的，可能就 OK 了，我觉得。对，这一部分大概就是这样。时间已经过去40分钟了，要快一点。没事。对，这部分大概就是这些，然后。那这个镜头的那个 C4D 文件，这个大概是渲染了多少的东西？我看一下啊，其实我也不太清楚的，说实话，看一下。哇塞！我一个地台，做的这么复杂，还没有开始炫呢，就开始。对啊，我没找那层，稍等一下啊。找应该是这一层。关键这个，这个是个背景啊，我发现。我怎么找不着那层啊？等一下啊。Show Careful 太慢了。哇塞！我觉得你可以先把那个景深层关掉，可能快。为什么你自带景深了？原来你应该是有个调整层。我应该是把景深加在下面了，是不是？是不是这层？对。可能对这个关了可能会快。它想区别背景跟前景。那真的是慢，因为你肯定就加了不止一层景深。对，有可能是还在叠加一层，哇，好恐怖啊！哎呦我的天！我现在还没找到那层。我应该是把这些片和上面那个 G 单独分开选的。但是应该你这个场景是在一起的，对吧？对，场景是在一起的。我是在 CC 里面搭完场景，然后把整个 camera 信息分开选。对，把 camera 信息导到这边来，然后在底下搭一个这种地面。对，纯的 AE 搭的一个，就刚刚那种。像你这种线条的这种边缘的勾边，你是是怎么提取这个信息的呢？就是刚刚这个对吧？对啊。你就是单独又拼了一个线在旁边。我想想啊，我看一下，是这层，不是这层。我记起来了，应该是这样。应该当时我是把这一层单独，就是这个模型上面的最外面一圈轮廓单独选中，然后把它塌陷成线，就是有个叫 extend to line， 对。对，然后单独渲这个线，对，或者把这个比如说这种贴图啊、数据啊，直接把它绑定到这个线上，对，这样就可以选出来了。Edge to spline。对 Edge to spline。哇操！这个有点乱了，现在这个是后面加了一些别的。
哦，就是这个，就是全屏都是光，各种地方的小光大光太多了。但其实后来我现在不是也是在滴滴这边嘛，就做产品的话，我觉得就之前也跟云山我们讨论过这个问题，好像做产品的话，就尽量避免少用光，应该，对吧？大概应该是这样。也不会吧？我觉得就云山怎么不说话了？扁条体发言。OK。因为我觉得加太多光会感觉有点不真实，会感觉。我觉得这种是风格化视觉系的，就看需求吧。像频道这种东西，我觉得这样比较好看，是吧？OK， 好，我们下一个项目吧，接下一个项目，下一个项目是梵高的，是梵高这个。梵高这个也大片，我靠，做这片子的时候都快死了，感觉。这个片子，还是大体先说一下我们当时的一个制作的思路还有概念。其实当时做这条片子是我们的部门的那个什么看到一条片子，大家应该也都看过，就达利那一条，对吧？大家应该都看过这条，对吧？这条应该没看过吗？没看过啊，就是做 VR 的时候，因为好像这个视频是在就刚开始出的 VR 眼镜里面会内置进去这个，或者是他们有个市场里面是这个把这个作为一个他们推广的一个来做。OK。然后我们的领导看了这个就觉得啊，我们要做个这个，然后对，所以就有了我们现在在做的项目，对。但其实我们里面我们就那不可能只是画不同而已，而我们只是 copy 它一个，所以我们当时有一个想法，或者说就有一点想做的不一样一点的东西，就在于我们想把它的梵高的2幅画串在一个场景里面展现。就它有一个叫阿尔勒卧室，对，还有一个新原野，就2个比较出名的画，我们把它串到一个场景里面去，然后就想在这个场景里面，比如说它的远处就是它那个黄房子，黄房子里面就是它的阿尔勒卧室，对，出发点就是这样来制作这个东西。然后难点呢就在于大概有3-4分钟吧，然后是4K 的，然后是双眼的，然后呢但是我跟你说最痛苦的其实是他说这个项目就没有给我说有个 deadline 或者说截止日期，就你一个人可以在这耗在这做吧，你可以做2年3年什么之类的，到后面做的有点崩溃，都有点。那你做了多久呢？大概做了我觉得断断续续应该有2个月吧，2个月就制作时间，但渲染时间可能因为后来改了很多版嘛，就乱七八糟各种版本，对。做一些其他的，当时还做过一些测试什么。我觉得做 VR 其实最繁琐的过程就是测试的过程。是吧？云山，我们一块做过 VR 的。对。对，然后非常繁琐，对。那你这些材质都怎么弄啊？对，这个我想跟大家分享的一个是，就是当时做背景的时候，就这个背景。对，其实我觉得其他的好像也没有特别多的难点，无非是模型，然后贴图。这贴图，这个房子其实我是做了大概有5-6组房子，然后看着它的原画来拼，就是当时在3维里面搭了个摄像机，原画是这张应该是，对，然后搭了一个摄像机，把它的画摆在摄像机前面，然后我再在3维里面通过透视来拼它每个地方的位置，对，然后大概最后就拼了一个这样的东西，对，房子是对，房子做了大概有5-6组吧，然后看一下它的原画上面的颜色啊什么的，就尽量接近，但也不可能完全还原，对吧？就大概是这样来处理。厉害！我的天，你怎么把这个过程？你那个画的那个动画是怎么弄的？对啊，你这是怎么搞的？你说这怎么搞？我怎么搞的？哪里？你说？就刚刚那个新月夜，你把原画转成你的画的那个啊，这个就是有个插件叫 Flex Move，Flex Move， 对 Flex Move 就这个做。它是人工智能的吗？就是说之前经常会有用那种变脸，对变脸教程的，对。哎，那个不是什么 Nuke 做的吗？不是，像 AE 也可以做。AE 插件，就是比如说我现在从这里变了，对，画 mask，
我这个树的位置我把它固定一下，画一个 mask， 然后这个主要的塔的位置，比如说这里我画一个 mask， 然后比如说这里我画一个 mask， 这里画一个 mask， 然后我把比如说一共是有30帧，我第一帧的时候是这个图上的 mask 画好，最后一帧的时候是另外一个图的时候的 mask 也画好，就对好另外一个图的它的物件的位置，然后点开这个插件，它就可以自动变化过去。所以你的那个就是 mask 的基准点也需要是一致的吧？就是对，需要一致的，所以就需要你两张图的位置，就物体的位置都尽量保持一致，尽量接近。对，明白，效果好。然后这里面我想跟大家分享，其实现在 CCD 做 VR 应该说很简单，就是有很多方式来做，对吧？它有那个叫 CV Camera， 然后还有安卓好像也有自带的，然后现在 Octane 好像也可以直接炫 VR， 对吧？对，小詹不做过一个。对，可以，直接炫 VR 但是我当时做的时候是用最傻瓜的办法做的。是选了6张图，6个摄像机6张图，然后把它拼在一起。但当时你没有用插件吗？那个当时插件可以。当时我告诉你为什么，就是当时首先是我们的 server 就是好像是当时的服务器什么装不上那个插件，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好像是那个插件，如果我摄像机就假如说我一直是往前走的话，它是没问题的。但是假如我偏转方向，那个插件就会出错。好像是有这个，所以说当时我们只能通过那种方式来做。OK， 对，我把那个工程打开一下，这个工程主要是加载贴图可能会比较慢，因为有一些是贴图序列。等一下，那你这个贴图是怎么弄成这样的？就是这上面这些贴图，比如说天空的贴图，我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制作方法。但是其实我觉得也是一个挺笨的一个方法。就这个贴图其实是这个贴图，我从 AE 里面打开一下这个工程，看一下。这个所有贴图都是你自己画的是吗？对，贴图是自己画的，都是。哇塞！其实就是个工作量的问题，我跟你说，没什么创意点，没什么需要设计的，就是一个工作量的问题。这，你用 PS 画？你看，其实我一直用 AE 画，因为 AE 画，对，因为我后来要做成动的嘛，直接是就比如说这里这种笔触的东西，其实我是用了大概3-4种笔触，然后用 particle 来做成一个流，然后让它对 particle 做成流，然后最后再炫出贴图来。然后最后把它做成无缝的，对，它就可以了，大概就是这样子，就是非常繁琐、非常麻烦的一件事。现在就看。哎天，这直接都不要渲染都能直接这用拍屏。这个工程大概有245兆，好像是我记得。贴图有几十个 G。哎呀我的天！主要时间太长了，看3000多帧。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它那个背景图的那个是怎么来做的。看着合的很恐怖。它这个合成层。对，就是这个图。哎呦我的天，这个有点要疯感觉。看一下。我当时看这个图我就欲哭无泪的，你知道，就它会动起来，你知道，看这个图我就觉得我靠，这啥？那其实我是做了大概有5-6个形状，对，然后这是其中一个形状，我是从 AE 里面做了一个贴图，然后是一个无缝的，我是做了一张无缝的图，然后从 CCD 里面通过 UV 来让它移动，但它因为是无缝的嘛，所以可以无限的动，对。OK， 这是其中一张，这是另外一张，我看一下，我们直接从这里面来看，这种就是通过一个 plane， 然后让它实到路径上，做一个这样的形状，这是其中一种，然后这是另外一种，然后你在 CCD 里，在 AE 里再拼起来。对，然后再在 AE 里拼。我的天啊！这是另外一种，大概这几种，大概有7种形状。
你是怎么知道要试这7种，还是你试来试去？我只是试的，我大概做过6、7种，然后我在 A 里面拼，我看能不能拼出我最终需要的效果来。对，然后大概就拼了一个这样的东西出来。然后拼出来以后，然后还需要把它做成无缝的嘛，因为，对吧？因为它这个东西贴上去必须是无缝的，因为我这样才可以缩小或者放大什么的。对。我看看，当时做无缝的应该是，对，我是这样做的，就是先把它，从中间切开，对，从中间切开，这样中间这2边肯定是可以接在一起的，对吧？左右肯定是可以接在一起的。然后我再，就是把刚刚那个，比如说我随便找一个，然后移动一下位置，把中间这块补上。对。然后中间这块现在就补上，但现在感觉好像是有缝的。有缝的。哎，对啊，为什么是有缝的？不知道，我也不知道，这可能工程有问题。对。然后其实，就是这是左右的方法嘛，左右把那个无缝解决的方法，其实上下的方法跟那个类似有点，对，大概就是通过这种方式来把它解决。哇，看着挺震撼的，这个笔触，我看看有没有一个，就像前面这些什么笔触流动蓝色啊什么，就应该是当时做的时候的一些贴图。哇塞！对，这应该就是下面有别的贴图。哇塞！就是 particle， 然后这是新版本的好像。对，好像还打灯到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打灯当时，但是好像是打了一个灯。对，然后，哎呀，哇塞，这个 particle 怎么看起来这么高级？这对新版本的非常难用。这个就是当时做的几个笔触，对，笔触。这个是 PS 画的。这个好像是个素材，然后只不过填了一个色，我记得。OK。不是这样的，是应该，是啊，原来是这个颜色。原来是这个颜色，我给它就是因为有不同颜色嘛，我就调了一些色在里面。OK。哇塞，你这个工作量实在是。对，所以就去了滴滴了嘛，以后对吧？对，这个太夸张了，这个。然后蓝色、绿色，然后还加一些深的别的颜色，大概每一个的贴图都是这样来制作完成的吧。每一种颜色，那比如说还有不同的，就有的时候在蓝色里面有不同的别的颜色啊，还有一些，这是一些就是里面的屋顶的，就像这里屋顶的，对。OK。然后这上面这种，比如说我们看的时候，它会有一些，就像这种边缘的时候，会有点像笔触画出来的很暗的嘛，对吧？我在里面做的就是，其实也是一个 plane， 然后把它做成一个这种形状，然后挤上去，但是中间是就是有点像 box 一样有个折角的嘛，然后把它贴到上面去，然后把它的什么光影关系都取消掉，这样选出来的时候就感觉是包在这上面的，其实是有点，对。稍等一下，我喝点水啊。好。哎呀，我的天呐，这个工作量很大，这个。喂 ，hello。对，这个工程大概就是这样子，应该是。然后对，里面还做了一些辅助的，像这里面这种就是其实是克隆做的，但因为它比较就是后面这些，就把那个笔触刚刚做了一个贴图来克隆做，然后搬到这个形状上面，但是因为会很卡，所以就只是一个辅助性的东西来做，其他地方都是用贴图来实现的，还是。OK。这个工程实在太吓人了，有点卡。对，是。但其实这些我看大概就是这些，我想跟大家分享的这个项目，对。哇塞，这个太厉害了。我们这最后成品以后有没有片段？我们开一下 AE 工程看一下，可以。等一下看一下，就看当时用6个 box 来合的，很傻的。我觉得你可以单独剪一些镜头做成片子，因为那个360度那个广角使得它画面有些被拉伸。对的。因为本来是不是之前我们做一个这个梵高的嘛，后面还想做成一个系列的。OK。莫奈啊，
什么蒙克呀。那你这一年就什么都不要做了。没有，我觉得未来5年都什么都不用做了，整天做这个可以了。人家实在太大了。我们看一下这个最后 AE 里面合出来的效果。这个因为当时还做过一个就是从油画打开进去的一个效果，但这个我觉得公众好像有点不太对。谁进去看这个？这个是最后在 AE 里面拼的效果。其实因为它本来就是图比较大嘛，所以 AE 里面合成量很少。因为我炫的时候我都不敢炫通道，我炫一个通道就3000多帧，有点太吓人了，整个机器都要爆掉的感觉。然后我看一下，就是这里面其实这个就是基础层，3维渲出来层，然后稍微做一下颜色校正，然后做了一个 particle 的粒子在里面，然后稍微压了一点点暗角。但其实压暗角呢，因为本来是 VR 的，就360度的嘛，我不可能四周压暗角，我只能上面压一点或者下面压一点，这样它包起来的时候才会不会有缝，对吧？对，所以就做了一点点暗角，然后还做了一个灯光的 glow， 就是像有一些像这个地方，还有这个地方，就还是单独宣出来一个，然后给它做了一个 glow 的效果。对。然后这里面的就比较吓人了。这张。对，这里面因为是每一个都是单独宣的嘛，就比如说我现在是6个眼睛，然后比如说我有一个前视图，先打开看一下，然后现在就是这个就是前视图的，前视图其实没怎么合成，这是直接丢进来的，宣的时候就是直接这样宣的，然后最后用那个插件来把它拼在一起，对，对，大概应该是这样一个。但你看动画就这么简单这样一个东西，但就感觉搞了这么久，就非常的，其实做完也非常没有成就感，我觉得这个是。对啊，我觉得很厉害。我觉得还是屌，这个太吓人了，这个看的。但是你都消磨掉了，因为你做时间太久了，就是你可能做久被消磨。就你刚开始可能做个1周，你觉得挺有热情的，还挺喜欢的，然后越做每天都要做就有点那什么。对，那我觉得这挺好的，就动画就是后面那些背景还有点魔性。对，它本身的画就是有点魔性。这渲染的时候也是非常非常麻烦。对，渲染时间，一个是渲染时间太久，另外一个还是就宣的时候，假如什么有坏帧啊什么的，就要修啊什么的，这个太麻烦了。上次我和袁山一块做的那个时候也是这样，遇到这个问题。对，我们每次改一点东西就要等好久出版本，等好久，出一个版本就耗掉我们1天，光输出就耗掉1天的时间可以。对。OK， 这个项目大概跟大家想分享的就是这些。好，我们进下一个项目。好，下个项目比较简单了，大概说一下就可以，我觉得。对，这个是我们老家山东卫视的一档节目。这节目好像不怎么做的比较认真是吧？有私心啊？没有，我觉得做的也就那样吧，也就还好而已。因为时间非常短，并且就我们还没做之前，他们已经都文案都给到我们了嘛。就他们想要什么东西叫5000年东方至中国心，继往圣绝学，期少年弘毅，立志向国学。就是我们没做之前，他们已经给到我们就要上这些东西，然后你们看着怎么配画面，但这些字肯定要上，怎么配画面，怎么做动画来，你们来考虑。对，然后当时我们有一个大概的 reference， 对，这些是我做的时候找了一些 reference， 就是因为我觉得好像就是一提到中国传统的东西，好像大家就觉得水墨啊、什么竹子啊、什么之类的，对，就非常的老套，非常老套。然后当时就想做一些不太一样的，或者说不同的，就可能概念上没什么不同，但可能从视觉上稍微看起来会有点不同的东西。对，这张当时看到觉得很酷，就它里面的人啊，还有它的星轨的感觉都很酷。这个也当时觉得挺酷的。对，
这个应该跟那个是一套。对这个，这个片子，对这个片子，那个片子对吧？对，当时我们有参考这个片子，就觉得它的感觉很好，还有它的动画的感觉也很好。稍等一下，有点卡。是那个是一个书落到一个，对，对这个片子。跟它的场景穿越比较夸张，然后接得很好。这个我觉得超酷，这个就感觉很酷。这个，这全是3维数的。对这套片子，当时我们做的时候有觉得这个动画很酷，客户都觉得很好，然后就想我们能不能做个类似的这种感觉的东西。对，所以我们前期还是先出了一些这种飞机稿啊，类似对，类似飞机啊，这稿，对，这个孔子也是飞机，就这些基本上客户他们还有一个概念是，他们这个节目有北斗七星的概念。但我不知道为什么要用北斗七星啊，就他们有北斗七星的概念，然后就想，就是我们后面就做了一个这种有点像那个勺子，对吧？但是7颗星拼在一起的感觉。OK。对，所以给它这个东西给它放进去，其他的应该就还好，我觉得。对，但我觉得其实我当时做这个项目的时候，就他们给我的感觉是，他们所有东西都要，就所有中国传统都要。太极啊，琴棋书画呀，什么八卦呀，热心城没有，就八卦，还有一些什么地动仪啊，就这类的东西，他们甚至都说都觉得都想要什么之类的。但我也没看过这个节目，我也不知道这节目是干嘛的，其实。对，这个大概概念方面就是这些，然后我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就是片子先看一下。对，找一下片子。那个磊哥说他回来了，要不要让他也加进来？等一下一会儿讨论一下。好呀，加进来。先看一下片子啊。5000年，东方志，中国心，继往圣绝学，七少年同意，还挺对。我也觉得好看。这直播不会有可能是我家网速不行，对不对？有没有这种可能？也是有可能，但直播应该不会。对，大概就是这样的。然后我觉得这里面，因为我觉得整个就动画执行上面来说，就比较生搬硬套，有点像。就比如说因为他们已经就概念这个文案已经给到我们了，然后我们就肯定按照这个文案来制作它的画面可能就需要串在一起而已，只是。那其实能做一些不同的地方，在我看来可能就是一些设计啊、文字啊上面的一些不同的东西。所以当时在做这个就是这个字体的选择上面，还有它的动画上面，我觉得就可以稍微做一下的东西。对，我想这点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对，然后好厉害，没有上面不要这样说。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我想跟大家就刚刚说分享我常用的一些字体，但就几个大概。好呀。大概。我把张磊加进来哦，你看看怎么。我也加他了。OK。我也加了，你加了是吧？好。他垃圾。Hello。我先说一下中文字体啊，就我个人比较喜欢一些字体，这个是细明黑体。还有一个就是微软正黑，微软雅黑其实我觉得也还 OK， 但好像这个更好看一点。微软正黑，这个 V 字都感觉它改过了。哎，对，就感觉好像不太一样，对吧？就是对。还有这个，你说细明黑体它是只有繁体还是它也有简体？它也有简体，但是它好像不太全。我当时做的那个3频道的有一些字，就是用它的那个字。他的那个字体来做的，我记得，就这个，我觉得他有一些字就是放大了以后看非常好看，就你看的时候不会有那种，
就像你看这个今天这种，卡了是吗？啊，我这里网速突然变得很慢了，不知道为什么。哎，对啊，我也觉得好像是不是人比较多，所以他会。稍等一下，我把刚才片子找一下。我现在听他声音都有点乱。对，有一点那种嗡嗡的。我的声音吗？我的声音吗？对。啊，是我家网速慢了吗？还是？啊。我看见其他人看。找不着了。哦，好像找不着那个了。算了，先不找那个了。就大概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姓名黑体，我觉得很好看。其实，我觉得就是这种字体，在我们看来就是黑体，在我们看来比较好看的字体，可能就比如说从台湾回来，或者说从美国回来的那些人，他们会觉得我们自己本身的黑体就还挺好看的，因为他们没见过我们的黑体，没常见过我们的黑体而已，对吧？对。但是其实我们自己看，比如说我们现在自己看，就是它自带的一些黑体啊什么的，都觉得好像没什么设计感什么之类的，就感觉可能是看太久了，对。还有一个是宋体，类似于宋体的是叫日本明朝花园体，这个字体我觉得也很好看。现在打这个字可能看不太出来，我随便打几个别的字。呀，它变得好卡，黑体出来了，很卡吗？现在很卡吗？对，变卡了。那你们能听到我声音吗？可以是吧？可以。那我们就先大略讲一下吧，就是。好的。OK， 这个字体我不知道为什么没打出来，稍微等一下啊。直播的都不卡，直播不卡啊，对，我们不卡，我们 Skype 那个连的不卡。对，就是这个字体，就是这个日本明朝花园体，我觉得很好看，所以它的一些宋体感觉跟别的不太一样。对。啊。对，很好看这个。然后我当时做就国学小明的时候，我就把它这个字体作为一个基础字体来用，然后就做一些字体动画的时候。像这种笔划的动画的时候，会把它那个大概讲一下，我就先把它的这个字体会放在下面，然后把它轮廓先勾出来，但每个都是单独的，然后再到 AE 里面来做嘛，对吧？然后我把它复制过去，继续说刚刚那个字体，就是这个日本明朝花园体，我很喜欢一个宋体，然后其实在这个片子里面，其实用到的字体就是类似于这个字体，我只不过从 AI 里面把它重新描了一遍，对，然后把它直接 copy 进 AE 里面来，把每个就比如说现在这个字上面有5个笔划，我大概复制5层。哦，对，要把每一个 mask 直接出来。哎，是的，然后我稍微做个动画。太慢了，有点。哦，大概先简单这样做一个动画，然后，然后那个脚本就出来了。就是我现在其实，X 轴的 position 已经 K 好了，动画我已经调好了。我想直接把它拷到别的上面去。其实无论是拷 position 或者还是透明度，我觉得都可以。就是然后你选中它这边copy一下，然后选中下面这几个，再粘贴一下，它现在就copy上去了。它会把你原来调好的动画曲线跟那个下面那个完全拷在一起。
就这样的话，就比如说我现在其实只做了一个笔画，对吧？假如我还有5个笔画，我都想用这样的动式做的话，比如说有个缓进缓出或怎么样，就可以直接把这个拷贝一下，整个全复制上去就可以了。对，这个超好用的这个插件，这个叫什么脚本？这脚本对它其他解决了另一个特别就是之前K 动画麻烦的问题，就是比如说你 K 摄像机或什么时候，你比如说你一边 position 在动，一边 scale 在动，那你这2个动态如果有一点点的差距，就让整个动态出现扭曲。对。但它就可以解决，它可以让你整个都保持一致，即使你就会让它感觉很流畅，严丝合缝。对，非常这插件非常好，我觉得。这个脚本是那个付费的是吧？哎，对，上的，对，付费的，不贵，好像很便宜，很便宜。然后其实其他的，看没看到你在用啊？Easy Copy 是吧？对 ，Easy Copy 这边这个 Easy Copy。然后其他的笔划，我就这里就不做了。其实大概就是这样的动画，就比如说这个左边移过来，这个上面移过来，或者说我其实还可以做一些别的。进来的时候有个翻转动画什么的，都可以用它来做好一个，直接把它其他的都一样粘贴一下就 OK。其实，非常方便。我们继续说刚刚那个字体，对，还有几个英文字体，我觉得也非常好用的英文字体。这个那个定我超喜欢定。对，并且定的字库超全，你发现了吗？对吧？是的。它有好多斜体，对，全是定斜体、粗体什么的都有，并且它也很好看，我觉得。像这个 Giori 还是什么就之类的，这个我觉得对，这个我也很喜欢，因为它很像耐克的对。很像耐克的那种感觉的字体。非常现代，非常时尚，感觉有点。下面这个 Century 就是比较经典的字体，应该算是。对，它比较方它的英文字体都感觉有一点比较硬。然后再跟大家分享一个那个星轨的制作的吧。我好像之前有人问过我，星轨的那个是怎么来做的？就是这个星轨的做的方法。现在直接打开了。其实是一个也是比较笨的方法说的，我觉得。其实我是做了一个，大家看，其实这样就做了一个粒子先是，然后这个粒子的形状呢，我可以自己设定，就是可能有个头，然后后面有个这样，然后旁边可以那些别的小的细节，你可以自己在里面加，都 OK， 我觉得。然后我就那个 particle 来做。但其实我很少用，直接是复制了很多，然后直接在 particle 里面移动。我通常都会直接把它做成一个大面积的贴图，然后移动贴图的方式，就比如说这样，我直接把这个单张，然后输出一个图片出来，来做，或者说旋转，或者说弯曲什么的。因为我觉得，或者做位移，就如果用 particle 做位移的话，会很慢很卡。对，量太大了，因为是。然后直接把这张输成一张图出来，应该是最后。应该就是这个，看它应该是一个，这个为什么这样动呢？啊，大概就是这样吧。对。这个我是 particle 做的，但是其实是渲染出来，渲了一个序列帧出来，然后到外面再通过这个就这个极坐标，对，极坐标，然后把它弯成这种形状。那其实有的时候，比如说我极坐标弯的形状，我可能觉得拉伸啊什么的，我可以直接在回置里面来调整，就我可以调整它的这个大小。比如说我们现在感觉还
现在感觉其实还是有点拉伸了。其实我头上本来是应该一个圆形的嘛，对吧？我就可以通过这样，有点那边有点没出来，可以了。就这里，我通过调整这边的大小，那这边就可以对应的也会有调整。我把它拉得很细的话，它这边就会变得就会比较还原一些会。对。这个有点像 B 超。然后，但是极坐标它会有个问题嘛，就是它会有接缝，对吧？它会有接缝的问题。然后上面这几层就是把它怎么给它盖住它这个接缝，大概是。小还原那个还原一下。这是基础层，然后又把它强化了一层，然后这一层应该就是还是原来那层，只不过是我做了一个旋转。OK。对，做了一个旋转。对。把那个接缝给盖了。对，把接缝给盖住了。其实上面这几层是加了一些颜色，就底下的全是那种有点黑白的颜色，然后后面加了一些红色啊、暖色上去，整个的就差不多已经出来了。对。不然我想那个 AE 里面有没有类似于像 C4D 的那个 instance 的那样的功能？有时候它可以把层做一个完全的就是复制一个，因为有的时候你会用到同一层嘛。但是你可以像 instance 那种方式的话，它就不会花多的计算量。有没有这样子？好像没有不知道。我不知道，我好像没有这种。是啊。对。因为很多时候很早的时候 AK 的教程就有说想要这个吧，然后一直都没有实现好。因为它只能通过表达式连在一起，那样的话太。但它其实更慢，更没有解决更慢。对，它还要算表达式，那不行。好的。然后其实这上面这些又加了一些另外的单独的，就是单独来做的。其实还是刚刚那种方法，我单独做一条光线，然后把它用极坐标弯成这种形状。我可以让它跟后面的整个星轨有一些偏移，就比如说后面要快一些，前面的慢一些之类的，这种做一些这样的动画，就会破一下整个的节奏感觉。对。这边的字的动画应该就是之前的那种方法来做的。对。很有那种韵律感。对，大概就是这些。这个想跟大家分享的应该就是这些。好呀。OK， 已经1个半小时了。太好了。学了很多。我好像就没见过那么夸张合起来。今天 Momento 第14期的直播就到这里吧，那就谢谢大家的参与，然后谢谢老师今天讲这么久分享。对。好，那董老师那边没问题。好，谢谢大家。谢谢。拜拜。拜拜。